许多鸟类会将猎物整个吞下，因为它们简单的没有牙齿或咀嚼的能力来将其分开或嚼碎。它正在吃一只鸭子。其他一些鸟会在吞咽之前将猎物撕成碎片。你曾经见过犀鸟捕食变色龙吗？还有翠鸟捕食蛇的情景呢？让我们一起看看15个令人毛骨悚然的瞬间。大嘴巴猎食动物。第15位，鹈鹕捕鱼。白鹈鹕是北美第2大的鸟类，翅膀展开有超过9英尺，它们比大多数其他鸟都要庞大。在前往北方的长途旅行前，白鹈鹕在佛罗里达的盖恩斯维尔停下来觅食。根据旁观者的说法，看着它们吞食鱼，鱼在它们的嘴袋里扭动，非常壮观。尽管鹈鹕以吃鱼为主，但这只鹈鹕似乎还在尝试弄清楚吞咽的方法。它在吞下鱼之前，将其嘴喉里咀嚼了一段时间。嘴喉嘴袋是鹈鹕下颚上的一层厚皮肤，附着在脖子上。这块皮肤可以帮助鹈鹕从水中少起鱼，将猎物拖住，像是一盘鱼的晚餐供给给它的幼崽，甚至在炎热的天气里冷却自己。在圣塔芭芭拉的渔民附近有很多鹈鹕，他们希望偷走他们的鱼。整个吞咽整条鱼的过程有点让人痛苦，但鹈鹕享受他们的一面。一只鹈鹕在湖中游泳时，发现了一个鸭子的小宝宝，决定在一群受创的8年级学生面前将其吞食。鹈鹕是卓越的猎手，采用多种方法捕捉猎物，其中最常见的技巧之一被称为勺捞。鹈鹕飞越海面，用嘴抓住鱼，然后将鱼转移到嘴袋中吞下。第14位，苍鹭捕捉牛蛙。这只美丽的苍鹭从池塘中捉到一只巨大的牛蛙，试图将其整个吞下。这是一个缓慢的过程，苍鹭试图找出最佳的吞咽方法，将牛蛙反复进入水中，以减轻吞咽的过程。而这个方法有效了。在自然界，捕食者捕食猎物的过程可能会比较缓慢，有些食肉动物会试图将它们能够捕捉到的东西整个吞下，而苍鹭捕捉到了一只牛蛙，并做到了这一点。灰鹭可以吞食极大的猎物，例如大鳗鱼、鸭子和兔子，但在这个视频中，受害者是一只大牛蛙，苍鹭花了11分钟时间才吞下这只牛蛙。第13位，黄嘴角质捕捉变色龙。黄嘴角质主要以节肢动物为食，尤其是白蚁、甲虫、幼虫、蚱蜢和毛虫。它也被发现吃过蜈蚣和蝎子，但在这个视频中，它吞下了一只小变色龙。当它发现距离几英尺远的变色龙后，它将其吞下。变色龙擅长伪装，但我猜这只变色龙的伪装并不够完美。一只黄嘴角质享受着美味的变色龙，而它的朋友则站在另一边警惕地看着。吞下变色龙对这只鸟来说并不容易。就在它即将吞下变色龙时，它的朋友最终也觉得要加入，迫使这只饥饿的黄嘴角质飞走。这个视频中的黄嘴角质站在一根小树枝上，试图吞下变色龙。从看起来的情况来看，这对这只饥饿的鸟来说并不容易。第12位，翠鸟捕捉蛇。白喉翠鸟又称白胸翠鸟，是一种在亚洲常见的鸟类。它们以小型爬行动物、两栖动物、螃蟹、小型啮齿动物，甚至鸟类和蛇为食，就像这个视频中所展示的一样。领地对翠鸟整年都非常重要，任何不能获得具有足够食物供应的领地的鸟类都有可能死亡。一只白喉翠鸟可以被看到在试图捕食一只试图逃跑的蛇时盘旋在空中，不断的袭击蛇，不断的骚扰蛇，直到最终将其制服。尽管这只鸟是杂食性的，但似乎它更适合捕猎和食肉。它首选的捕猎策略是从树枝或树枝上评估环境，然后俯冲到不经意的猎物身上。如果猎物仍然活着并挣扎，翠鸟可能会将其撞击在漆木上，就像这个视频中翠鸟对待可怜的小蛇一样。对于翠鸟的领地来说，领地的大小取决于当地鸟类人口中可用食物的数量。领地通常覆盖至少1公里的河流，但可以延伸到3.5公里，涵盖任何提供丰富捕鱼机会的临近水域。在这个视频中，一只翠鸟与一条蛇争夺食物，看起来是一只小青蛙。这只鸟不断地袭击蛇，试图夺走蛇口中的青蛙，但蛇紧紧抓住不放。第11位，鸬鹚吞食鱼。这条鱼比鸬鹚的头还要大，
但鸟仍然尝试将整条鱼吞下。它会成功吗？让我们拭目以待。看，鸟的脖子已经膨胀了，因为它试图将鱼推进胃里。一只大鸬鹚发现了一条鱼，正试图弄清楚如何吃下。虽然这条鱼相当大，但并没有阻止鸟试图将其整个吞下。鸬鹚可以吞下比预期更大的，但在这种情况下，似乎鸬鹚已经放弃了将这条鱿鱼吞下的可能性，决定飞到另一个地方将其撕成碎片并分食。在一个鸟类观察之旅中，一名旁观者记录了这只大鸬鹚吞噬一条巨大的鱼的视频。很难确定这是什么类型的鱼，但如果有人知道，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们。我认为它可能是一条梭子鱼，但我不能确定。第10位，鹈鹕袭击水豚。水豚是世界上最大的啮齿动物，但这并不阻止了我们缩略图上的鹈鹕试图吞噬它。尽管它不是成年水豚，但它仍然相当大。水豚是世界上最大的啮齿动物，但这只鹈鹕试图抓住一只幼年水豚，尽管它并没有很努力，看起来更像是在戏弄这只年轻的啮齿动物，玩得很开心。这些水豚来到了鹈鹕美发沙龙，并立刻有2只鹈鹕理发师照顾，为他们提供了他们期待的小修剪。修剪完成后，大型啮齿动物离开，鹈鹕休息了15分钟。第9位，巨嘴鸟不鸟。一般来说，人们总是认为巨嘴鸟是友好的水果食用动物，但它们是杂食性的且相当具有攻击性。在哥斯达黎加的卡蒂沃湾度假村进行观鸟旅行时，野生动物爱好者看到这只巨嘴鸟捕杀并吃掉了一只蝙蝠。这个视频中的巨嘴鸟发现了一只鹦鹉，我为这只可怜的鹦鹉感到难过，因为这只大嘴巴的鸟并不是在寻找朋友，它在寻找食物。而这只鹦鹉就在下一个视频中的序列中，另一只巨嘴鸟正在捕捉一只鹦鹉，它的朋友问它是否想分享，但巨嘴鸟转过头，因为它想要全部都归自己。巨嘴鸟也是肉食性的，许多人对此并不了解。在这里，我们看到离谱利的野生亲戚之一效仿祖先的行为，入侵一个鸟巢，吞噬别人的幼崽。第8位，鹰捕捉沙兔。在索诺兰沙漠，一群哈里斯鹰一起追踪一只灰兔，它们在仙人掌之间来回穿梭，靠近它们的猎物。第1只鹰的任务是引诱兔子走出洞穴，一旦兔子出现，第2只鹰就出手捕杀，这是不可避免的。一旦捕杀成功，这2只鹰一起享用这顿餐。一只鹰以美丽的慢动作飞扑而下，当它发现一只兔子正在拼命逃跑时，尽管我们没有看到结果，但我相当肯定这只猛禽得到了它的午餐。第7位，小红嘴角鹳捕捉者。小红嘴角鹳在湿地周围徘徊，主要以鱼、蛙、爬行动物、大型无脊椎动物、啮齿动物、小型哺乳动物甚至腐肉为食。在对付入侵者时，成年小红嘴角鹳会进行一种叫做拱起的威胁行为，伸长脖子，有时发出马的嘶鸣声。在这个视频中，一只小红嘴角鹳在印度果阿南部的田野中捉到了一条蛇。这只小红嘴角鹳在尼泊尔发现了一条小蛇，仅用几秒钟就把它吞下去，就像吃意大利面一样。一只小红嘴角鹳找到并攻击了一只眼镜蛇。眼镜蛇是一种有强烈毒素的蛇，但看起来这只小红嘴角鹳知道如何对付它。注意，这只眼镜蛇并不大，看起来像是小红嘴角鹳嘴里的意大利面。第6位，军舰鸟捕捉海龟幼崽。当海龟孵化出来时，它们在前往海洋的途中容易成为军舰鸟的猎物。鸟类和其他捕食者都知道这一点，不难捕捉到一个快速的午餐。著名美国诗人沃尔特·惠特曼受到军舰鸟的空中能力所启发，他为它写了一首诗。他在诗中称呼它们为战争之鸟，将它们的速度和灵巧性与军舰相比较。其他人称军舰鸟为海盗鸟。在观察它们捕捉飞行中的鱼类时，这个名字似乎更合适。无论它们被称为什么，军舰鸟引发了对它们的惊奇和厌恶，因为它们看起来轻松飞行，以及它们著名的觅食习惯。在大堡礁的海滩上，第一批海龟幼崽从它们的合种者朝着海洋奔跑，几乎立刻，空中和水中的捕食者出现，希望能轻松获得一顿午餐。当我们抬头看着加勒比海的天空，
看到一只军舰鸟在热气流上悠闲地盘旋，翅膀几乎没有明显的动作时，大多数人不禁会希望自己也是那只鸟，哪怕只是一小会儿。壮观的军舰鸟可以以每小时250英里的速度俯冲，善于伏击和从其他飞行中的鸟类抢夺鱼类。第5位，海鸥吃鸽子。在一个公共广场，数百只鸽子祈求食物，一只机会主义的海鸥抓住其中一只鸽子，撕咬致死。这些地方对于寻找下一顿饭的饥饿海鸥来说，一定是理想的地方。当它们可以吃掉竞争对手时，谁还需要人类来喂养它们呢？很明显，鸽子对海鸥来说毫无还手之力，因为另一只鸽子被另一只恶毒的海鸥啄死。海鸥在几秒钟内咬碎并吞下鸽子。在戛纳电影节期间，这只鸽子与一只海鸥为一部电影发生了争执。当海鸥邀请鸽子到户外时，两只鸟之间发生了争斗，鸽子无法与海鸥竞争。当一名女士试图干涉时，海鸥飞走，带着鸽子逃离。在感觉到旁观者的压力后，海鸥飞到一个更隐蔽的地方。第4位，白鹭捕食地鼠。优雅的大白鹭在北美的许多湿地中都是惊人的景象。它们是大型的鸟类，具有巨大的翅膀展翅，尽管它们相对于大蓝鹭而言稍微较小些，更加纤瘦。这只地鼠在与朋友玩耍时，被一只恶毒的白鹭抓住，地鼠恳求饶命，但白鹭告诉地鼠它必须吃掉它。这只白鹭从地面抓住了一只地鼠，并试图用嘴咬碎它。地鼠感到痛苦，但它太小太弱，无法拯救自己免受这只巨大的鸟类的伤害。最终，白鹭将地鼠整个吞下去。尽管它主要通过涉水来捕猎，但大白鹭偶尔会游泳以捕捉猎物，或者在水上盘旋，用嘴捕鱼。一只最年长的大白鹭在俄亥俄州被标记时已经22岁10个月。在19世纪末，大白鹭因其羽毛而几乎被猎杀到灭绝，这促使了保护组织的成立以及一些早期的鸟类保护立法。他们采用传统的鹭捕食方法，保持静止或涉水穿越沼泽，用它们的黄色嘴猛击鱼类，致命的刺穿。这只白鹭第一次尝试吞下地鼠是不成功的，它花了大约9分钟的时间才完全吞下它所捕获的巨大地鼠。它充分利用了重力来帮助地鼠朝着它的胃移动，地鼠的前后脚看起来像黑色的圆形印记，伸展到白鹭的喉咙。第3位，公路奔跑者吃老鼠。拍摄这段视频的男子坐在厨房桌旁，注意到一只公路奔跑者把头伸进一个洞里，于是他拿起相机开始录制。公路奔跑者抓住一只老鼠，把老鼠变软，拔去老鼠的皮毛，然后吞下小老鼠。当公路奔跑者找到老鼠时，老鼠通常会受到与其他猎物相同的待遇。公路奔跑者将老鼠猛击到岩石上，以杀死它，然后开始吃掉它。这只公路奔跑者正在搜寻猎物，他设法抓住一只小老鼠，老鼠很快被吞下去。这只老鼠可能是袋鼠老鼠，但我不确定。另一只公路奔跑者抓住一只老鼠，几秒钟内将其吞下。公路奔跑者是杂食性动物，吃地面上几乎任何东西，包括响尾蛇和致命的猎物。它们的主要饮食包括蝎子、青蛙、爬行动物、小动物、鸟类和蛋。但如果一对公路奔跑者想吃响尾蛇，他们会联合起来啄击蛇头，直到蛇死亡。他们会用类似的策略来捕捉老鼠和蜥蜴，夺取猎物并将其压在岩石上，然后吞下它。水果、种子和植物约占它们饮食的10%。第2位，鹤翅蜥蜴。鹤是高大的鸟类，拥有长长的腿、长脖子和通常的长嘴，通常也有较长的嘴。它们具有鹿和白鹭的体型，但更重。在毛伊岛，这只鹤正沿着人们拍摄的木板道旁行走，捕捉蜥蜴。它抓住了一只，并吃掉了另一只，用了几分钟的时间。这只可怜的小蜥蜴成为年幼的沙希尔鹤的食物，妈妈与年幼的孩子分享了它的收获。沙希尔鹤是北美的大型鹤类，这种鸟类的普通名称与它的栖息地有关，比如内布拉斯加边缘的普拉特河和美国大平原的沙希尔。这是该物种最重要的停歇地之一，每年有多达45万只这种鸟类经过迁徙。蜥蜴是一种广泛分布的有鳞爬行动物，有6000多种，分布在除南极洲以外的所有大陆，以及大多数海洋岛链。
它们是鹤的许多丰盛餐点的一部分。这只鹤在沃尔特迪士尼世界工作，休息时间决定吃点小鸡。第一位，鹳袭鸡雏鸟。这段视频中的母鹳做了它必须做的事情，至少养育其他3只雏鸟。不幸的是，它以一种我们人类难以忍受的方式做到了这一点。在为期3年的研究中，观察到在63个巢中的9个巢中，白鹳父母杀死了它们中的小雏鸟。沙鹰父母通常照顾更大的雏鸟，并产卵较多。雄性在9个案例中杀死了小雏鸟，受害者是4至5个蛋巢中最后孵化的蛋中诞生的。它们是雏鸟的最轻者，增长速度较慢，通常在被淘汰之前的几天前进行了估计。4只小雏鸟的巢中的最后孵化的小雏鸟的离巢前存活率较低，因为父母亲会更频繁地为它们提供食物，并为更长时间的巢期，因此存在额外的小雏鸟似乎会降低对父母来说的利益成本比。当他们的较年长的兄弟姐妹成功孵化后，如果雏鸟不会争夺食物，那么父母将被选中自己消灭多余的小雏鸟。在这段视频中，您可以看到鹳如何杀害它们的幼崽，这是令人悲伤的时刻，但它是自然的一部分。鹳在必要时会杀害它们自己的幼崽，当食物不足时，或者幼崽生病或太虚弱时，这种情况发生。在这种情况下，成年鹳将幼崽扔出巢外，让它死去。白鹳以其对幼崽的出色关爱而闻名，甚至在它们学会飞翔后，仍然继续为它们提供食物。然而，在食物匮乏的时候，白鹳父母有时会杀死其中一个雏鸟，通常是最虚弱的，以减小雏鸟的数量，增加其余雏鸟的存活机会。您可以在此视频中看到白鹳如何杀害它们的幼崽。我不想在黑暗的小巷里遇到其中的一些鸟类，哪种是您的最爱？为什么不在评论中告诉我们？这就是现在的全部内容，希望您喜欢这个视频，请给我们点赞，并在评论中告诉我们您的想法。感谢观看，我们下次见。